三河谛听，花生直接换，地府也是谛听，大唐也是谛听，直接四支继续谛听。什么这么冲的吗？我一直在怀疑曲阜十二个宝宝格子带了十一支谛听，竟然还能这么拉。八星天将麦克阿西司令表示，就连五星上将麦克阿瑟将军都有第七舰队，我八星天将有十一条舰队也很正常吧。大型纪录片之群雄超级联赛，七司令给老九整整吃了半个小时谛听，将持续为您播出。小死亡赛点宙斯，你看这伤害很猛，普陀还在挂孤，殊不知法系马上一把荆棘舞抽过来，8900。哦哟，这个侵蚀，女儿村怎么说？啊，拉虫一只，拉虫两只，上盾还是无双冠，正常女儿村吧。啊，引弓轻，引弓神了，拉虫。啊，无双冠还是无双冠。追击90。1600弹夹贴，贴不动不一定死啊，1800死不了，不一定坤的死啊，不一定坤的死，这血量会贴的，会贴的是吧，不一定坤的死。1300，好，人拉，拉宠回上，继续谛听，继续谛听。什么这么冲的吗？什么法系的是高速，法系高速，小盘四盘子上盾，这个也是高速，感知哦，没有感知，清的四号虫，花都秒完了，啊，渡劫地府的，直接无间，死了地府的，双吹全魔，看这是双吹魔中魔了啊，这魔中魔是有威力的，这些都高速，两只高速，法系的也是高速，好，清飞一只宝宝啊，再飞这只猛，一下1400也还行吧，两下三下也一般般，四下五下六下七下八下九下出妖了，万宝金甲。什么这个万宝金甲啊，对面女儿还侵蚀了，马应该还有回合，对面女儿够了，好，轻轻拳防小死，诅咒之伤直接杀花生，急拉起引弓清掉谛听，再拉谛听，好，摄魂花生知道对面有金青了，22002900，有163不一定能死的，
2400，死不了，你看到没？死不了，你知道吗？碎玉化身，对面抽了女儿的了，普玉凌波，贴了一下，双贴，贴是贴住了，给敌，小死化身，再点一把，出手了。工地停，第一下贴，第二下再贴，第三下还贴，最后一下打出163，没顶血，哎，没配上速度。坤坤能绝掉吗？再神，藏神出来了，这真上头了。再拉地停，马莲引弓也没清飞，两只啊，有把金星先推掉啊，上盾给尺，好，没蓝了，吃了蓝，小死化身，接着点。给一剑，大行就破163，地听破163，应该都是攻的，被普陀也给吃了。好，地听破163，应该都是快法攻吧？啊，快法攻，因为有万宝的，他你出别的地听也没事，出法地听意义不大。再贴，有长神啊，长神还在，长神还有。这长生多少长生啊？还有长生，还有长生，啊，没了。但是我还顶了个大金啊，很绝望啊！这只也出手了，360。320，不行不行，死不了，都是天。死不了死不了，真死不了。好，再来一只终极拳魔，出手，弹甲，第二本法术书，第三本，第四本，法莲的第五本，6000暴力，第六本硬生生都给你弄死，再投资大唐地挺。哦，对面直接封过来了，不管了啊，直接封过来。哎呦，不能封这个地挺，抗封地挺，套大行也没中，双吹，不是吧？开掉法系，哎呦，提气，大行势力的干将，法系也拉，拉孩子，法系没宝宝了啊，只剩两只。他这个地听师啊，也是一只慢停，我操！这怎么搞？这怎么搞？这狗不闹了，这扛得住？风是吧？抗风。好，拉了个孩子。好，再金青甩掉，紧箍咒一解，很舒服。武装拉宠了，地府继续地听不？继续地听。好，小死先挂普陀了，有干将，给扫了 ，OK 啊，终于小死王也算挂倒一个。一直不挂倒，那对面拉了药，只要有那还能，对吧、啊？还能稳得住。好，碎玉和尚盘丝了，再点。
抽地府来，没蓝了地府，好推的金刚，给进盘四，法系群了应该，这种 PK 法系应该是群的，嗯。好，女儿宝宝多啊，三合地听，发问大行没中啊，他不想让大行出宝宝，不想拉地听。好，套了化身，化身直接换，化身还有两只了，地府也是地听，大堂也是地听，直接四只。法系青虫，这个是千柱四七，法莲再来，星级五抽，又神了。我操，这波宝宝神得很舒服，随七随掉一只，还封地庭，封了地府的啊，这个能封。好，投资三合，封了法系还没封中，吃三合，吃肯定吃三合的啊，投资三合啊，投了地府的，地府的被封了。地府不会有金青吧，有金青就完美了啊，没有金青还是要延长，那么地斧头怪起来了，嗯，这只高速三合现在是一敌一尺，嗯，这千柱四系也吸不到，他盘丝速度快，清这只弓虫一丝血，再来法莲背掉了，看三合还有没有投上去啊，两敌才有威力，一敌的话稍微有点虚弱啊，这只千柱四系先力激发，大死亡没事啊，双吹三合地听，他来了，四千法莲，三千多化身，两千六轮，这只应该是啊，一千四，还有赛道化身两千，女儿能死吗？女儿能不能死？三千四，女儿死了，和尚再吹笛，就灵媛也用干净了，用吹的地府的，法系的孩子开应该是啊，好，地府再延长啊。好，什么破血直接一万，好开啊，地听开先力，法系还有敌吗？法系也没敌了，一点灵元都没了，善恶第一下善宝，第二下六百，这工地听没有威力，还不如轻轻宠呢，其实把一号宝宝清一清或许真的要好一点，好，这只还可以的，没齿的吹过一滴，我什么六千，有穿透啊，秒的宝宝能秒得动，但是和尚没了，能秒动但是秒的不多，伤害是减半，徐府的地听啊，是有点霸道，说实话没刮到宝宝，其实要刮到宝宝才行，继续啊，对不对，继续双喜罗汉，两个点也罗了，不管了，高速拉化身，再套地府，庞小死，和尚直接拿掉自己，再来破血武装啊，两千六三千九，伤害是拉满，开和尚开法系，风卷这武装能站住吗？有罗汉啊，啊，武装能站住啊，有罗汉法防还是比较高的武装吧，哎，扛不住力劈再劈一手啊，没攻宠清地听你知道吗？啊，女儿青石直接封盘四啊，上盾顶盘四顶血，给地府吃蓝了啊，要杀女儿嘛，这 PK 对不对？没辙。
啊，对面肯定是高速，要去刮地厅了。女儿的，看能不能随机到地厅。这攻地厅什么随机一下，因为你现在没攻宝啊，清地厅。没随到啊，随到了孩子。小死化身，和尚再死的话要点化身了，没点女儿。小死再死的话，这和尚拉闸了。这只秒是不太秒得动啊，还要拉武装，孩子可以拉武装，武装也没什么操作，只能挂个灯。也有灯，那他妈武装能有什么操作？啥事都干不了。曲阜祭厅肯定还要蓄力的，还要蓄力。没单位拉。好，上盾硬扛，金刚全部给你甩满，伤害火力全开，无间地狱。女儿，女儿也站不住，女儿村真能站得住。妖了，好，烽火狼烟啊！封法现在没封中，幻境术啊，给女儿吃个海。小死反弹，那点是没问题啊，肯定是点。扫盘丝了估计，但盘丝有盾能扫死吗？2900-6000，空切了空切，他伤害太高了，全啊，伤害太高，伤害太高，这是真的高。女儿一丝，这个地厅也说攻的吧，攻的是清场了啊，扛不住了。神佑5400，